借车。看他吧。大汉桥。人道呢？那个在后面呢，转过去不好转。在家睡觉。连假就是要睡觉。为什么？就是睡觉。看红绿灯会认得啊。对啊。
办法。你说对不对？我就去我们这边的锅贴吃啊，德和路啊。很难找。那要看吃什么啊？我这边哪里？你要在附近吃东西吗？那就找地方停车，停里面啊，里面这样。对啊。这边有没有一个红线？在这里啊。是吗？好像是门口。停在边边。哦，这边以前有一个。这边也有2个。这里有。你可以停在那边一个啊。停那边啊。
想吃鲍鱼哦。我要躲秘密通道。那你可以过去跟他说，我的肉棒想要进入你的黑森林。我要举手。那你怎么不去看小小梅的？你为什么这么鸡巴？你是鸡巴人。你这个没关系。秘密通道失败了。你这裤子是破掉，是都破了。啊，摔车的时候破了。那你另外一边怎么没破？那你摔车没有擦伤啊？要不要再摔一次？先忍者400的时候摔一次。忘了就不会有压力，代表是心平气，懂吗？那就谈到1400了，你不是美哉？那箱型车呢？差点就被开单了。就看警察要不要吧。
盖保姆，你不要忘记盖啊。小小的包雨人生。如果猴子加包鱼，你要看破车，如果来看箱型车，箱型车可以载8个人。25号。没有，我刚刚放车厢继续充啊。
20岁的有人追吗？所以都没有人去追。要打听下落啊。
用啊，我可以直接抓。对啊。那是原本要带转，后来取消了就有，取消结果带转不能划掉。对啊。三宝啊，为了回家睡觉带锁不行。我看到 F1叉了，真是漂亮的一台车子。外车才便宜啊。都可以啊。我不会出门。那15万呢？好，我们家买。啊。正常。对。没有梦啊。